萧美琴从出生到现在，是她的每一块皮、每一块肉都在中美斗争中的这一边，这一点都不值得压抑的。我觉得蓝军还攻击他说台湾会变成火药库，成为火药库还是小事啊。他萧美琴从来没有想到这个两岸之间的关系是有它的特性，从来没有考虑到说真的要一路站这边站到底吗？难道不需要去考虑到一点点的回旋的弹性的空间？这才是重点。不，你的开场白啊，你刚才重点在布林肯讲的520前后啊，你说前后以后就没有了吗？我的重点不在前后，我的重点在520这三个字。我想520这一天啊，对北京来讲是心酸的日子，你晓得有事情是可忍孰不可忍啊？520是堂堂台湾老百姓依法选总统，然后堂堂就职，然后我一点办法都没有，我老公什么事情都可以干，就是这点我干不了。我已经跟美国一再提醒你不要遵守一中原则，他说有啊有啊一中原则啊，但是呢，其实关键在台湾关系法。老共如果有 guts， 老共如果有本事，就要讲你要废掉当年我很小我很弱的时候你硬是欺压我通过的台湾关系法。现在已经今夕何比啊，你应该把台湾关系法废掉，他连讲都不敢讲。所以这是老共非常屈辱非常委屈又讲不出口的日 的一件事情。所以老美呢，老美这些都是演戏啊，老美派了 Rosenberg 来台北，那我想520这个赖总统赖准总统的演讲稿有关两岸的部分大概已经过目了，大概也修改了，我想恐怕也完全定稿了，由他们的口气讲他们非常放心，就是最后的稿看了，所以公正不太急。你 老美看的没事的稿子，老共可以装作也没有事吗？所以老共一定要演520那一天前也好后也好，或者是尤其是当天非演不可。你他不演的话，就是你们老美安排的 这一场我都吞下去了，就算我真的吞下去了不得已要吞，也不能给全国全世界的人知道说我吞了，所以非演不可。那这要怎样嘛？啊，他不吞要怎样嘛？不，你等着看这个哈，用挑衅，老美用挑衅那两个字就言过其实，一点都不是挑衅，就是一样的戏嘛，多加一点，减少一点，非演不可啊，老美也非讲不可。我跟你讲，最真正处置泰山这个逢变不惊的，就是台湾人。如果这样的戏嘛，每四年非演一次不可的话，我不反对，我希望他继续的演，每四年演一次。50年可以，100年更好。哎，南京，我们看那个美国哈，他现在呢，在这个两个啊，俄乌战争的部分，还有这个以哈战争的部分呢，他现在呢，完全无力啊控制这两边的这个情势方向的发展，然后他唯一呢，就是不停的这个秀肌肉哈，展现呢他对这个中国强硬的态度，因为他知道这样子的态度跟立场呢，在国会呢吃得开啊，在那个美国的民众呢也买单，所以他的话呢就越说呢越大声。但是就实际上来讲呢，他真正的对于台海之间一旦发生任何的这个状况的话，美国真的有能力来控制住这方面发生的风险吗？我觉得这是要打一个问号的。但是他在实际上的部署呢，他不但在这个菲律宾呢，放了这个中程导弹哈，未来呢，他有可能在这个日本呢，也要放这个中程导弹，在这个印太这方，特别是第一岛链的这个部分，南海的这个部分呢，形成一个围堵网之后呢，要再进一步的要把台湾呢打造成一个兵工厂，但是他要把台湾呢打造成兵工厂的这样子的意图跟举措，其实是对于台湾来讲风险性很大的。你越是这样做哈，你就是越是在刺激呢中国大陆呢要来去提早的去解决台湾问题，因为它不容外力干涉哈，它不能够容忍说，当美国呢把台湾呢这个地方呢养大了之后，那就会加深它处理这方面问题的困难哈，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看到大陆呢在应对这个美国的态度呢，他们现在也是非常的清醒了哈。所以从这个习近平呢在见这个布林肯的时候，他一再的强调就是说，美国不要说一套做一套，但就事实上呢，就是对于美方过去呢
所保证的啊，所以我们一中政策没有改变啦，我们这个不支持台独啦。但你呢，美国呢，美国的做法呢，在中国的眼里看起来，它就是实质的在鼓励，甚至于帮助啊，台湾呢去脱离啊，跟这个中国大陆呢两个这样子的政体呢，它不要保持那么黏的这个关系，一个不保持和中国大陆绵密的关系，比较适合啊，美国呢在两岸之中呢，作为大国博弈之间的这个棋牌嘛，哈，一个筹码，那反而是对于台湾来讲，是吧？我们看到现在的形势就变得很清楚。大陆呢，他就算在520前后，他不对台湾采取什么大规模的军演，可是他实际上在金厦水域，透过他的海警的巡查，就把我们的禁限制水域给抹掉了。这个对于我们在那个区域里面所采取的可以执行有效的所谓我们的这种的管辖权的这个行使，伤害是很大的。